美香天天于2000年旅居美国华盛顿国家动物园。2020年8月，美香诞下幼崽小奇迹。旅居期间，美香一家得到了园方专业的饲养护理和精心照顾，合作双方建立了良好的合作关系。按照双方协议，美香一家如期回国。为保障美香一家安全顺利回国，中美双方做了充分准备。国内选派了经验丰富的专家，提前半年赴美参与饲养护理，熟悉掌握美香一家的生活习性和饲养情况，协助美方专家共同开展行为训练、日常体检和健康评估等工作，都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以让这三只大熊猫尽快地适应新的环境，健康生活。在接下来的隔离检疫期间，专家团队将驻场全天24小时陪护，精心做好饲养护理、健康监测等工作，陪伴美香一家尽快适应回国生活。还将有多只协议到期的大熊猫和到龄的大熊猫幼崽陆续回国，我们将组织有关机构平稳有序地做好旅外大熊猫回国接返工作。不久前 ，recently， 华盛顿国家动物园的三只大熊猫回到中国。我听说很多美国民众，特别是孩子们，依依不舍，专门到动物园去送行。我还了解到，圣达哥动物园和加州人民热切期盼大熊猫能重返加州。大熊猫是中美人民的友谊使者，我们愿意继续同美国开展大熊猫保护合作，努力满足加州人民的愿望，增进两国人民的友好感情。Bye, pandas. Bye, pandas. Bye, pandas. It's
Thank you.
Thank you.